小天鹅滚筒洗衣机能通电，但是桶不转，这是什么问题呢？屏幕上面也没有显示任何的故障代码。拆开洗衣机的上盖，然后测量了一下，主板给电机的供电有220伏，说明主板给驱动板的供电是正常的。我们再接着测量一下主板与变频板之间的通讯，看是否正常。测量的时候发现电压有跳变的5伏左右，说明主板发出的通讯信号是应该没有问题，问题应该就是出现在电机的驱动板了。拆了洗衣机的变频板，发现是供电的限流电阻，就这个烧坏了。检查了其他地方，没有发现什么问题，然后我们再装机再测试。可以了，洗衣机不转的问题就这样排除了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对你有所帮助，记得点赞收藏，关注恒达家电维修，为您排除电器使用困扰。